清迈的火车都要从这个车站走，这个站又破又小，还有点脏乱。来的比较早，就看了看他们的时刻表，我发现我订的车次错了，太早了。还有晚的，比如7点到明天早晨的8点到的，那个就更合适了。Anyway， 没办法了。I don't see a number. Sir, number one. Oh, number one. Over there. Oh, I see. Okay, thank you. Upper. Upper. I'm here. Yeah. Oh, okay. Good.If you want to sleeping, you call me, okay? Or一大早来到清迈，旅馆还不让 check in， 所以呢，没事就出来逛逛吧。To show off his bike. Next, this part is Chiang Mai, the old town. Inside, the streets are small, but very clean. Then, managed also pretty well.清清静静的，反正是小城悠悠的，有很多老外住在这边。这里的气候呢，比曼谷要凉一点，然后再加上这个小城清静，可能这就是吸引的老外们来这边住的原因之一吧。别的方面我发现并不如曼谷那边好。反正是向往这个小城生活的人喜欢这里吧，应该是。Chiang Mai Old Town 还有点味道。第一家网红店，在这里尝一尝他们泰国的本地饭，实际上并不好吃。再来点街边的零嘴儿。在网上找来找去，终于找到了一家 food court。清迈好像没有什么 food court， 这是好像。唯一一家，给你们找个出租车就来了。下面这个又找到了一种那个韭菜素水饺。还有 mango sticky rice。
算了。坐这种突突车，你要会讨价还价，这些司机都是老手了。This room is small and 清迈这个城市呢比较小，幽静。也很干净，所以很适合退休的人来，但是对我这种旅游的人在这里好像没什么好玩的。在网上查了查也没有什么 tour， 不是太好玩，所以说呢我可以提前结束在清迈，早点去我的那个叫Phuket 海边去吧。 All right， 今天就到这里，再见，拜。